装备你投资，大豆全归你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布斯。明天地铁逃生也是即将上线正式服务，就可以开始愉快的投资啦。我会做一期素材，一个很幸运的投资人是小姐姐的话，那就更完美了。我也是挺希望这个地铁逃生能做出一个载具，干架退可跑，对吧？那样就完美了，真的。也始终是不现实，地铁逃生上线载具的情况下的话，是在想一个问题呢，就是如果反馈的人够多的话，就上线了呢？说那个地铁逃生有载具的话，会不会太过分了？这个问题的话，别想太多，这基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又不是游戏策划，对吧？我们也不在这里吹牛了，我们直接开始素材吧。后得到一个吹牛逼大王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非常垃圾的点位上，我们也是成功的出生到了十死无生点位上，点位白给的几率太大了，你不能直接走，你要往后撤一点。然后看过我视频的都应该懂，我是每一把出生在这里我都会搞一下稍微的。这边我们看到有个小可爱上去了，我们一锁子将其在走击杀，好家伙，拜拜了你！现在小可爱非常幸运的爆了个武器包。我们这边也是看到他的背从这里跑过去了，然后我们这边给他打了2榴弹，看这2颗榴弹并没有将其带走。我们这边准备炸第2发榴弹的时候，被他一梭子将其带走。这个人咋会跑到哪里去啊？我也是非常的奇怪。我们也是成功掉了个独眼头，我们不亏。第2局，我们依旧出生在十死无生点上，然后我们在前面看到一个小刺激套。我们拿出榴弹给他1榴弹，然后这边我们切换第2颗榴弹过去，好家伙，2榴弹没有将其击杀。我这边切子弹换枪，好家伙没有子弹，来换成好家伙又没有子弹，我们切回来一梭子将其击杀。但我们发现树后面有个人，我们1榴弹将其带走击杀。我们哨塔口也是看到一个人，我们尼克雷丢过去，他也是给我们送了个圣爆雷，但很遗憾我们没有炸到他。我们丢一个火封一下火，他肯定会往下跳的。然后这边我们再轰一个，然后我们切换出榴弹箱，然后他要我们再给他1榴弹，他轰下来，我们一走远将其击杀带走。干架的时候又突然冒出来一个6级甲，我们打了一梭子，但很遗憾没有带走。然后我们这边来了一个提醒榴弹。然后这边我们上榴弹的时候，他绕到我们侧身了，我们不要换，我们再拉回来，再给他1榴弹。然后现在他是处于残血状态的，然后我们再上1榴弹，然后往后拉一下躲一下子弹，1榴弹将其击杀带走。好家伙，真牛逼，一个红都没有爆，3个6甲，我呸！我也是遇到一个组队仔在一起打架，然后这边我们炸了榴弹，他是处于残血状态的，我们接着过去一梭子将其带走击杀，然后第2个4级甲过来了，我们不要慌，我们那个切出榴弹枪放过榴弹，很遗憾没有将其带走。然后这边他上榴弹的瞬间，我们不要对着他，然后一梭子将其击杀。哇，你们居然还敢组队打龙号吗？老马这一边，然后就准备跳过去或者去出来的时候，然后我这边看了一下地图，然后就是来了个大惊喜 ，Surprise 一梭子将我带走击杀。我们并没有带走，这边我们也不要慌，我们加一个血包，这个燃烧弹并没有能把我们击杀。然后这边我们上好血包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他过去了，我们就安姆斯给他一梭子，好像嘿，我们哎呀，榴弹1个都没上。第3局。这个时候我们也是非常幸运的出生在马窝，我们看一个小刺激在打药，我们先打1枪，然后一梭子将其带走，将其调戏一下。这边的小刺激并没有爆杀好东西，我们血亏亚皮。当我扶车去路上看到一个憨憨下来了，我们2榴弹将其带走击杀。这个憨憨也是成功爆了一个6级甲，我们血赚不亏。然后我们就在地铁口蹲呀蹲，蹲呀蹲，蹲呀蹲。这边漫长的等待10个世纪以后，并没有发现有人来，所以我们直接去开箱。运气也是非常好，第1个箱子就出了一张蓝图，箱子出了一个金条和探测器，我们不亏。箱子出了2个净水器，4个箱子也是信号完成器和科技部件，这运气属实1.2倍。这个运气稍微好一点，抛了一个探测器，爆了个蓝图，还行。运气非常好的爆了根金条，这箱子运气并不是很好，是爆了个蓝图。然后我们在武器箱开出一把信号枪，我们运气好的亚皮就不用担心被别人蹲了。这边我们也是在剩5秒的时候，我们成功撤离。你们别介意，这是我家旺财的叫声。就这，就想阻止我歇菜？
这边我们也是把装备还给了粉丝。一笑着玩，直播我们血赚。